接着来，我本人最爱的奥特曼杰克。哎。Hello， 欢迎收看涛哥测评。那万代不是最近刚公布了 UR 的欧布圆环吗？然后我想正好手上有一个 DX 的版本，也没给你们做过正式的测评，所以今天呢，我们就一起来玩玩看这款产品吧。那我这款 DX 的欧布圆环呢，是18年300多块钱买的再版，我觉得这个价格挺有性价比的，因为这款产品里面呢是附带了8张卡片，所以说可玩性绝对有保障。而且我在把玩的过程中呢，发现 DX 的版本其实还有一个隐藏的音效玩法，在今天视频的后半段呢，也会给大家慢慢介绍的。那么包装盒部分呢，因为是3年前买的产品啊，已经不知道放哪里去了，所以说我们就不看了啊，直接进入主题来看一下欧布圆环本体吧。圆环部分的尺寸呢，可以看到啊，还是挺大的，但是背后呢就没有什么涂装，而且有螺丝孔外露。那么电池仓呢是坐在了这里，同时喇叭的话呢是坐在了手柄下面这个地方。那么开关的话呢在这儿，然后这个地方是它的触发按钮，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包括这里都是上了金属红色漆的，然后这个部分感应区域的涂装也是挺漂亮的。然后我们来拨动一下开关。那么拨动开关之后呢，它就会有这个待机音效了。在什么都不感应的情况下，我们直接按这个扳机键。它其实也可以直接触发这个纯光形态的变身音效。那么附属的卡片呢，可以看到大概就是这样子啊。它的材质呢，其实是这种塑料的材质，并不是纸的。背面呢就是这样，可以看到它这个上面呢，其实是有一点点凸起的，所以说这里应该是有 NFC 的感应芯片。那么话不多说，来看一下搭配卡片的一个音效把玩是什么样的吧。那么其实你放入单张奥特曼卡片的话呢，它是可以触发这个奥特曼单体的变身和必杀音效的。我们来看一下。然后再按一下就是必杀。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迪迦啊，这是我第2喜欢的奥特曼。OK， 来变成纯光形态。来听一下该形态的必杀。那么下面是泰罗。然后是梦比优斯。必杀。好，我们来变成爆炎形态。
然后是必杀。接着来，我本人最喜欢的奥特曼杰克。没想到杰克的光效居然是绿色的。然后是赛罗，这是我第3喜欢的奥特曼。好，来变成疾风形态。继续啊，沙弗林。听一下必杀。然后是贝利亚。必杀。OK， 我们来变成暗耀形态。听一下必杀。我突发奇想，如果我把假面骑士地奇的卡片插进欧布圆环中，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可以看到没有任何音效啊，因为这个卡片是通过条形码识别的，它并不是 NFC 啊，那么没有音效呢，也是意料之中的事情。好，顺带一提，它待机音效响了一会儿之后呢，如果你没有任何操作，它就会自动熄灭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只需要再按一下扳机键，这样就可以给它激活了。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啊，同样是用 NFC 识别的这个泽塔的卡片放进去，会不会有什么音效呢？能感应出来，但是识别不了啊，当然也很正常，它不可能收录这个摇灰的音效，对吧？如果收录的话，那就真是穿越了。那可能有人会问了，如果我放入2张卡片，它其实不属于同一个形态下所应该用的，会触发什么音效呢？我们来看一下。
呢，可以看它其实只是简单的把2个奥特曼的这个变身音效给组合在一起了。其实之后的泽塔升华系什么的，他们的那种融合玩法跟它也都是挺像的哈。但我前面不是说过了吗？其实这玩意儿呢，它是有一个隐藏玩法的。那么首先我们要先放上赛罗的卡片。然后是赛罗的死对头贝利亚，那么在这个状态下，它会触发什么样的音效呢？好，可以注意到，在这个状态下，实际上它并不是简单的会把这2个奥特曼的音效加在一起，而是融合成了一个新的黑暗赛罗的形态，这点还是让人感到非常惊喜的啊！来听一下这个形态下的必杀。大概就是这个样子。OK， 那么到这里呢，这个 DX 的欧布圆环就看得差不多了。其实可以发现它的可玩性呢还是蛮充足的，所以呢，我对于 UR 版欧布圆环的表现也是更加的期待啊。不过呢 ，DX 版因为发售时间比较长，现在市场的价格呢也都比较乱的关系啊，我建议呢，如果之前没买过的话呢，可以一步到位，等之后的 UR 版。只不过前提是你要能接受 UR 版那个比较高昂的定价，是吧？那另外呢，我这次也买了 DX 的黑暗欧布圆环。那如果本期节目点赞能够破2万的话呢，那么我之后会给你们做一期单独的视频来看一下加古拉的黑暗欧布圆环，它玩起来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好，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节目全部内容，记得关注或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觉得视频做的不错的话，请点赞3连支持一波。那么就是这样，我们下期再见，拜拜。